双持冒蓝火加特林的数码宝贝，你见过吗？机甲龙兽一脚飞踢，把大骨加兽狠狠踹进沙坑。大骨加兽不服啊，反手使用巨大钳子夹住机甲龙兽，机甲龙兽双臂一用力，将其甩飞，接着手上钩爪射出，再次把大骨加兽玩具一样摔倒在沙漠里面。大骨加兽皮糙肉厚啊，蛮牛一样不服气，继续飞扑上来。机甲龙兽轻松躲过，一脚踩在大骨加兽的背上。要问为什么机甲龙兽这么强？别问，帅就完事儿了。面对继续攻来的大骨加兽，机甲龙兽看准时机，就是一记重重的上勾拳。正当他把大骨加兽一顿胖揍以后，他告诉孩子们赶快去动力室阻止爆炸，他负责在这里拖住大骨加兽。这边大骨加兽想去阻止啊，但是被射出的食指钩爪就这么硬生生的拽了回来。孩子们迅速赶往动力室，还好此时动力室没有完全损坏，小贤赶紧爬上废墟，把温柔徽章给放了进去。随着温柔徽章被放入，整个基地的警报声也慢慢平息了下来。然而正当众人松了一口气的时候，爆炸却再度开始。为什么放回的温柔徽章爆炸却还在继续呢？这时小贤注意到了地上的管道，看来是因为还有负面能源在不断注入，所以导致爆炸还在继续。